圆角工具课程要点：一、掌握圆角；二、掌握倒角；三、掌握分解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学习一下圆角工具。圆角在这里，它的一个同样的命令叫做倒角，然后有一个光顺曲线。这个的话在2维里面用的不多，在3维里面用的比较多一点，就是做光顺用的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圆角。圆角其实顾名思义，给对象加圆角。比如我们通过直线来绘制两条线。这根线可以随便画，画完之后呢，这根线当然也不要太长啊，太长之后可能就太长或者太短了，可能圆角半径太小了，不会显示。那么我们呢，对这个区域，我们先量一下它这个距离啊，测量呢有个快捷键叫做 DI， 就是我们在这个命令行里面先点一下命令行激活，输入 DI 空格，点击这个点，再点这个点 ，OK， 长度呢是44 ，OK， 大概是50左右。我们点击圆角，点击圆角后，因为这个是属于草图界面啊，它这个上面没有这个历史记录，我们可以按下 F2， 按一下 F2， 它会出现这个当前设置模式等于修剪。当然，如果这个的话，如果我们的这个空间是处于经典的，就不用这么麻烦了。我们把它调一下，调到经典里面来。在经典里面的话，我们点击圆角之后，它就会提示我当前设置。在右侧选择圆角，点击圆角，它就会提示我当前设置模式等于修剪。这个模式我们先放着，待会讲。先看我们的半径，这个半径就是圆角的半径。比如说我需要圆角一个半径为10的圆，那么这里面我需要把半径改成10。这个半径怎么改呢？在命令行里面有很多的一个子选项，选择半径就可以了。点击半径，将半径输入10，并且回测一下。就改好了，更改好之后呢，我们再点击这个对象和这个圆角结束，标注看一下，它的这个半径就是10的一个圆角。这个呢是修改圆角半径是最基本的，也是最简单的。那么下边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些，它前面的这个修剪模式。我们刚才说了，它这里面呢还有两个提示，一个是模式等于修剪，这个我们刚刚没有讲。第二个是半径等于6，这个我们改过了对吧？改成10了。那么我们下面来看一下这个模式，修剪模式是什么东西呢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其实我们返回一下，我点击撤销，我把这个对象在旁边复制一份出来，复制一份。我们在圆角看一下，点击圆角，当前是等于修剪的，我去剪这根线，剪这根线。我们能发现个问题，也就是说，这个区域它们两根线被剪掉了，有没有发现？这两根线的位置被剪掉了，但是呢，这种方式啊，我们就把它称之为叫做修剪模式。如果说这根线不够长，比如说这根线它短很多，短了很多，对吧？到这来了，很短，这个情况下，它们能去做圆角吗？也是可以的。点击圆角工具，半径呢我们也不用改，这个就可以了。模式等于修剪，这根线和这根线，我们能发现它会把这根短的线自动延长，将这根长的线自动修剪。这个模式我们称为叫做修剪。假设说我们把这个修剪改成不修剪呢，会怎么样？好，我们返回一下，点击圆角工具，我们这个时候呢，这个模式在底部，这个就是了，修剪，它是 T。对应的是 T， 可以点击，也可以输入 T， 也可以单击一下。有两个选项，分别是修剪跟不修剪。我们选择不修剪，不修剪。好，那么我们再点击这个，点击这个，我们发现圆角还在，但是呢，这根线保留了，两根线保留了。假设这根线还是一样的，短很多，短很多。好，点击圆角，这个和这个 ，OK， 我们能看到它这个区域对吧？也出来圆角了，但是呢，这根线没有延长，这根线没有修剪，这个我们称之为叫做修剪模式。然后呢，我们下面来看一下多段线。多段线呢，其实就是对矩形啊，或者说对这种多段线去做圆角的。比如说，我通过矩形绘制一个这种图案，我想对它们，因为它是很多角嘛，这里一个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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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它有4个角，这4个角的话，我们可以选择多段线一次性把它给圆角完成。
点击圆角工具，记得把这个模式改回来，改成修剪的。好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半径不用改啊，点击多段线，我们只要选中这个多段线，你看放上面去都会有一个预览，单击一下，那么这个角就圆角好了。一般是用在于这个矩形比较多一点啊，比如这个矩形对吧？矩形，然后呢再点击圆角，选择多段线，点击它就圆角好了。这个呢是多段线，那么后面呢是多个，多个呢就是多个等于说是不结束命令，继续圆角。比如我在旁边画了很多的一些对象，它们是分开的，不是多段线，不是个整体，那怎么办呢？好，那么我们来看一下，点击圆角，选择多个，就是我第一个圆角完之后，它这个命令不会结束，再点它还可以用，还可以用。如果说不选多个，这个多个没有选，我点圆角工具，好，我选这个，你看点完之后，这个命令就结束了，我需要再点击圆角工具，再选择它才可以使用。好，这个呢是圆角的一些基本用法啊。当然这里面圆角是有个技巧的，圆角有个技巧，大家呢可以把这个技巧做个笔记。如果圆角半径等于0，会怎么样？如果圆角半径等于0，它就可以对两根线形成一个直角闭合。比如说一根线再站过来，或者说交叉的站交叉的，我们想把这根线延长一下，把这个多出来的地方剪掉，或者说需要把这根线剪掉，这根线剪掉，留下这个一个直角的，那么怎么做呢？点击圆角工具，我们将半径更改成0，但是一定要注意，这里面的修剪模式必须是修剪的，否则是不行的。那么点击这个，点这一个就闭合好了。好，再来一下，我点这一个，点这一个就可以了。当然这个方式啊有第二种操作方法，第二种操作方式呢是我们不用去改半径的，直接选择圆角工具后，按住 Shift 键就可以了。比如说我们再画一些线，我这次画一个弧，好，再画一根直线。我想对这个区域做一个圆角，比如说我的半径，这个半径呢吧等于0，我改一下，把半径我改成5，这个时候呢不等于0了。好，我们如果说半径不等于0，也可以去这样做的。这个时候按住 Shift 键不要松开，点击这根线，再点这根线，也能做的。这是一个小技巧啊，大家呢可以把它做个笔记。我们下面来看一下倒角，倒角跟圆角是一样的，一模一样的，只是说有一些参数不一样而已。我们一样的绘这个矩形，这个呢是倒角，点击倒角工具。倒角呢这个多段线跟修剪和多个都是一样的，这里面的方式呢是距离跟角度，这两个就是这个距离跟这个角度，这个跟这两个是一样的，也就是说它里的这个子命令的话跟圆角是很像的，只是说有个距离和一个角度而已。距离是什么意思呢？你看这里面对吧，它会出现一个提示，当前倒角距离1等于0，距离2也是0，那这个不行。比如说我这个区域有个倒角，这个边往上走是7的，这个边往这边走是5的，好，往这边走是5的一个距离，这个怎么做呢？稍等一下，我把这个更改一下。往上的是7，这个往这边走是5。好，这个呢是一个圆角，一个倒角啊。我们来标注看一下，这个是5，这个是7，这个怎么做呢？这个方式我们如果说需要做它的话，我们就是需要去使用我们的这个倒角工具了。好，先闭合一下。那么这里面啊，我们点击倒角，选择距离，选距离，
它会提示我第一个倒角距离，我们第一个先输入7灰色，然后它提示我第二个距离，第二个为5，这个是5嘛？好，空格。空格后，我们在选的时候，这个边是7的距离，对吧？你看这个边是7的，我就先选择7的边，再选择5的边，就原讲好了。我们这个时候可以标注看一下，这个是7，这个是5，OK 就结束了。这个呢是第一种方式，按照2个距离来定它们的圆角。注意了，我是先输入7的，就必须要先选择7的边才可以。我是先输入5的，那么就需要先选择5的边。如果反过来会怎么样呢？我们看一下，假设说这个区域反过来了，会怎么样呢 ？OK， as is， 点击打角，这个时候呢没有变，是7和5的。我们选择下面这个边试一试，选这个边，再选这个边，我们能发现反过来了，等于说我先选择了下面的这个边，那么下面这个边就变成7了，上面这个边就变成5了。这是方式一，叫做距离倒角。第二种呢是，它还有一个方式啊，是角度。角度它一般是用在于机械里面的标注，比如说这样的一个轴啊，比如这样的一个轴，我大概画一下。这个轴的话，这个轴这个区域出现个倒角，倒角呢，倒角距离，比如说是长度为5，角度45，是这一种的。这一种的标注啊，这一种的话，我们标注呢是这样标注的，是标注 C， 大写的 C5 的。好 ，C5 这样来标注的。这个 C 的意思表示的是角度为45度，5呢是表示长度为5，表示长度为5。那么我们点击倒角工具，点倒角。这个呢，在这里面我们选择的时候呢，就要选择角度了。如果出现这个标注啊，出现这样的一个 C5 的话，我们就是需要去这种标注的话，我们就需要去选择角度。好，点击倒角工具，点击倒角，然后呢，在命令行内选择角度，它会先提示我指定第一条直线的倒角长度，长度就是后面的数字，它是5就是5，它是2就是2。我们呢输入5，空格，紧接着它提示我指定第一条直线的倒角角度 C 表示的是45度，那么我们输入45，空格就完成了。这个没有选择的一个限制啊，怎么选都可以，可以先选这一个，也可以呢先点下面这个，这个都可以的，因为两边是一样的嘛，两边是一样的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倒角。当然说后面的这一个啊，后面这个多段线的话跟圆角是一样的，你看倒角工具选多段线。点这个对吧？一样的，一模一样的，包括后面的这个多个也是跟圆角一样的，这个就不讲了。下面的话讲一下这个分解工具。分解呢是这个分解嘛，这个工具非常非常简单啊，就是它没有什么多的操作，就点击分解之后选择对象，再回车就结束了，就这么简单。任何对象都这样操作的。比如说一个矩形。我想把矩形分解成直线，那么就点击分解工具，再选中对象，再回车一下就结束了。它没有子命令了，你看整个过程中它没有子命令，就只有说选择命令，再选对象，好，再确定一下就结束了。这是我们的分解工具，非常非常简单。像我们这个标注啊也能分解的，也可以分解。点击分解，好，选中标注，回车，那么就分开了。文字、箭头就已经分开了。这就是我们的这个分解工具。同学们，这一课后呢，把这3个工具好好的练习一下。